林憶蓮回響巡迴演唱會 Resonance Reconstructed Hong Kong Exclusive。林憶蓮相隔9年再於香港舉行歌唱，為港樂迷特設全新歌單，以廣東歌作主軸。過去1年 ，Sandy 一共唱過34場回響 Resonance 巡迴演唱會，走遍深圳、廣州、北京、上海、澳門等地，來到2026年的回響巡迴演唱會 Resonance Reconstructed Hong Kong Exclusive。顧名思義，演唱會的製作將會重新構建，為香港樂迷特別設計專屬歌單。說謊，我想相聚，誰便在醉。我想歡樂便隨意去追。我想相信我做得對，想到人嘅疲累。我自身有日如雨，縱使天高地厚，仍被愛逆轉。假使一生會沒了沒完，總有人會如林憶蓮回響巡迴演唱會 Resonance Reconstructed Hong Kong Exclusive。走過時間，在這裡與你們重遇，全新舞台，專屬歌單，敬請期待。林憶蓮回響巡迴演唱會 Resonance Reconstructed Hong Kong Exclusive。走過時間，在這裡與你們重遇，全新舞台，專屬歌單，敬請期待。日期2026年5月16及17日，時間晚上7點正，地點啟德主場館，票價1688元、1188元、988元、788元及588元。林憶蓮回響巡迴演唱會 Resonance Reconstructed Hong Kong Exclusive。